掀开主机上盖，按住卡扣取出成盒，掀开滤网盖，取出滤网。取出时，尘袋会自动封口。装入时，请确保安装到位。建议每月清洁一次边刷，周清洁一次主刷。装回主刷罩时，请注意卡齿，确保卡齿插入卡槽中。根据需要更换新拖布。